怎麼是商務座？我抽出一張火車票，我是商務座，你不是。候車大廳裡嘈雜的廣播聲此起彼伏，方啟東愣愣地盯着我手裡的票，臉色瞬間拉了下來。什麼意思？我淡淡一笑，懶洋洋地回：我覺得商務座舒服，所以買了。舒服？那你怎麼不想着我？怎麼不把我的也買了？他壓低聲音，帶着一股責怪。我耸耸肩，語氣輕描淡寫：現在應該還有空位，你可以自己花錢買，或者加錢升級。周周，我們之間你還要分得這麼清楚？而且你這樣亂花錢，我爸媽要是知道了，他們肯定会不高興的。他們本来就对你印象不好，要不是我好说歹說，這個年都不想讓你過。你沒結婚就來我家，鄰里鄰居都會說閒話的。雖然早知道方啟東的劣根性，但聽到這種顛倒是非黑白的話，我還是很生氣。分明是他們邀請我去的，說的那麼真心實意，現在說的好像我死皮賴臉一般。而且他的那些鄰居可比他们家人好多了，至少我去租棉被的那家知道我是方家对象的時候，那神情欲言又止，說什麼方家能娶到我這樣的是他們家的福氣。我冷笑一聲，眼底劃過一抹譏諷。他們高不高興跟我有什麼關係？方啟東被我懟得一愣，臉色漲紅，卻依舊死死跟着我，緊張兮兮地追問：你到底什麼意思？是不是還在記恨我父母？他們也是為了你好。呵，我懶得搭理他，隨便找了個候車廳的空位坐下，掏出手機刷了會新聞，各處都是報道，哪裡大雪，哪裡交通受阻，甚至高速、機場紛紛封閉。但現在大家都沉浸在喜悅中，絲毫不知這雪將永無止境。不少網友還感慨，很多年沒見過這樣的大雪。各地網友熱情出手，街頭巷尾堆滿了千奇百怪的雪人，有的憨態可掬，有的鬼馬誇張，甚至有人精雕細琢出巨龍、城堡，水平堪比藝術展覽。方啟東卻沒消停，還在我耳邊絮絮叨叨，但語氣裡漸漸軟了幾分。周周，現在就算了，但以後咱們結了婚，可不能這麼任性，錢要省着花，你這樣太敗家了。我忍無可忍，抬眼冷聲嗆道：這是我的錢，我想怎麼用就怎麼用，你管得也太寬了吧。方啟東臉色一沉，顯然被頂得下不來台，偏偏四周人來人往，他又不敢當場發火，只能僵在那兒，氣氛陷入僵硬的沉默。忽然一道清朗的聲音從人群裡傳來：周周。我一愣，下意識抬頭，一個高大眉眼冷峻的男人出現在我們面前，是風朗。方啟東回頭看到來人，眉頭頓時擰了起來。風朗笑着走到我身邊，神色淡然：這麼巧，你也在這裡候車，去哪裡？我朝他笑了笑：去賓士。他眉梢一揚，看了看我的車票，笑意更深了。真巧，我們車廂位置差不多。方啟東在一旁臉色越發難看，壓着怒氣問：你是誰？風朗不緊不慢地伸出手：我是周周朋友，風朗。方啟東還想多說幾句，廣播突然開始播報檢票通知，候車廳頓時一陣騷動，大家紛紛起身排隊，我們也跟着往檢票口走。方啟東急了，死死跟在我身後，腳步幾乎沾着我的影子。風朗見狀，趁着人群擁擠，側身擋在我前面，順手把方啟東往旁邊一擠：離得遠點，別礙着別人。我和風朗在檢票口前低聲攀談，語氣像是老友聊天。我問他：你姐姐他們呢？風朗朝車站另一側看了一眼，淡淡道：在對面檢票口呢，我姐讓我過來，順便保護你，不讓那些渣男有可乘之機。我覺得彤彤是杞人憂天了，我和方啟東又沒撕破臉皮，他當然做不了什麼。雪越下越大，像有千軍萬馬在天上奔湧，站台上的人群都裹得嚴嚴實實。今年這雪真是罕見。是啊，連續下了幾天了，怎麼還不停啊？不會變成雪災吧？我心想，豈止是雪災，那是劫難，人類的末日。檢票員一一核對車票，我們依次上車。方啟東跟着我進了商務區，他看了一圈，這果然不一樣，竟然這麼高級。隨後他看到了彤彤。你怎麼也在這兒？我帶我爸媽去賓士旅遊不行嗎？倒是你座位在哪裡？趕緊走吧，別打擾我們休息。我和彤彤他們早有安排，連成一片的6個人占下了2節連通的商務區座位。方啟東在一旁支吾，被風朗打斷：你再不走，我們就叫陳警了。方啟東被這句話怔住了，臉色愈發陰沉，但他也知道在众目睽睽之下惹事不合算，終究只得退開一步。他看着我：周周。我看着窗外，並不搭理他。商務區的乘務員見狀，上前示意，禮貌地請方啟東離開。他惱得幾乎咬牙切齒，卻也只能咽下那口氣，嘴裡放下狠話：周周，鬧脾氣要有個限度，如果你不道歉，我想我們的婚也別結了。說完，他轉身離去。車廂內終於安靜了。我冷笑：現在還威脅我呢？拜託，錢沒到手，他架子倒是端得十足。大概是平時我對他的依賴讓他產生了錯覺。車廂內溫暖如春，彤彤早脫下外套，他和我擠到一起。這渣男還真是不要臉。
隨着列車的啟動，車窗外雪花像被風撕扯的碎紙片，一個接一個覆蓋在黑色的鐵軌和遠方的樹梢上。外面寒風刺骨，車廂內暖風呼呼，隔絕了風雪的肆虐。我把頭靠回椅背，窗外是越來越厚的白，像把世界慢慢吞沒。而我知道，真正的风暴只是刚刚開始。我拿出手機，邀請彤彤一起，請你看個好戲。我把手機調到監控畫面，屋內方啟東父母和方啟明正圍着一堆稻草，屋裡煙霧繚繞，火光映紅了每個人的臉。這是在屋子裡燒稻草嗎？那是用來燒火的吧？我輕笑一聲，把事情的來龍去脈給他講了一遍。沒錯，是我設計他們賣掉棉衣棉被。彤彤拍手讚嘆：“你這手段太高明了，這下他們這個冬天該怎麼過哦？”不過我也奇怪，他們不是應該燒點煤或者炭嗎？怎麼全用稻草？難道一點都沒有？監控裡，方啟明出聲了：“媽，都怪你把家裡的炭和煤都換成棉被，要賣給那個人。結果呢？別人聽說能高價賣，又把棉衣棉被搶回去了，就只還了些稻草，用來抵煤炭。”方母頓時哭天搶地：“我不是為了你們好嗎？你們娶老婆不要錢嗎？我當時這麼做的時候，你們誰反對了？現在倒好，埋怨起我了。”方啟明氣得臉色通紅：“媽，要不是你差價賺得太狠，能有這樣的事嗎？人家收500一斤，你從別人那裡收100一斤。”方父此刻也被迫出來：“行了行了，別吵了，現在怎麼辦？能不能去別人家買點回來？出高價也行，不然這冬天怎麼過啊？”方母搖頭：“那不行，他們肯定要很多錢，我可不願意。好不容易賺到的錢，怎麼能這樣就給出去？反正熬一熬，這冬天就過去了。”方啟明不幹了：“媽，錢藏哪兒了？我去找。”方母連忙去攔：“你幹嘛去？”方啟明根本不理，徑直衝向他的房間。沒一會兒，拿錢出來衝出家門。方母坐在地上嚎叫：“哎呀，我不活了！我都是為了你們好，你們居然這樣對我！”我和彤彤看着監控裡3個人吵成一團的樣子，忍不住大笑。彤彤拍着我的肩膀：“天啊，周周，你真是太幸運了！要不是你重生，肯定也嫁進去了。想想那些日子，真是可怕。”我嘆氣，上輩子即便沒有末日，我嫁到這種家裡，也是過得每天雞飛狗跳的生活，最後被他們一家子吃絕戶，下場估計也不會比被推下列車好多少。不過現在一切都不同了，我要好好的看看他們這家子這輩子的下場。棉衣棉被的事情只是開胃菜，接下來的風暴他們根本無法阻擋。周周，你有沒有發現火車的速度慢下來了？我點頭。接下來會更慢，直到整個列車被徹底困住。那列車上的人怎麼辦？會死嗎？我不知道該怎麼回答。既然是末日，自然会死很多很多的人。上輩子我也是其中一員。姐，說了他們也不會相信的，只會覺得你麻煩難纏。而且周周綁定列車的事也不能亂說，人心難測，誰知道到時候他們会做出什麼？我又調出方啟東的座位監控，在提前買好車票的時候，我就讓風朗去安裝了隱藏的監控。和他坐在一起的居然是黃巧兒，兩人居然明目張膽地坐在了一起。不知道發生了什麼，他們的臉色都不太好看。黃巧兒壓低聲音質問：“方啟東，那5萬塊你什麼時候還我？”“什麼5萬塊？裝什麼裝？之前那個人打電話敲詐你，說要把我們的事告訴於周周，你不是說身上沒錢嗎？是我給你墊的5萬。”原來如此，之前風朗讓他出的5萬，竟然是黃巧兒給的。急什麼急？等我和周周結婚了，他的錢就是我的錢，到時候別說5萬，50萬都給你。你還真有把握她會嫁給你？你不是說她做商務區對你愛答不理了？放心，待會我發個朋友圈，周周很快就會回來找我的。她就是小女孩脾氣，哄哄就好了。你哪來的自信？她父母都死了，無依无靠的，除了依靠我還能依靠誰？我陪了她5年，知道她什麼性子。她一直都是刀子嘴豆腐心，鬧一鬧就會服軟的。最好是这樣，我那5萬可是找人借的高利貸。你瘋了？借高利貸？不然呢？你當時那麼急，我上哪給你弄5萬現金？要不是為了幫你，我至於嗎？本金我還你，利息就別想了。誰讓你借高利貸？你不還我，現在就去找於周周，把我們的事告訴他。你敢？两人開始互相埋怨起來，吵得越來越大聲。我看着監控裡這對男女狗咬狗的畫面，忍不住冷笑。他們還真是天生一對，都是為了錢可以不擇手段的人。還有方啟東哪裡來的臉，覺得我會回去找他？然後他發了一條朋友圈，我點開手機一看，想不到巧遇朋友還真是有緣分。配圖除了列車外的雪景，就是他和黃巧兒的合照。曾經他和黄巧兒走得太近，我因為這件事吃醋過，為了 PUA 我，他以前還故意誇過他，然後再後來為表忠心還刪掉了黃巧兒。現在發這樣的朋友圈，不過是為了引起我吃醋罷了。但是方啟東太自信了，在得知他的真面目後，他憑什麼覺得我還會回去找他？監控裡，他一臉洋洋得意地和黃巧兒說：“
放心吧，不出10分鐘，周周肯定会来找我。哪来的脸啊？没钱没才没貌的，真是普通又自信啊！就在这个时候，列车已经彻底停了下来，监控里大家都議論紛紛。怎麼回事？到站了！你們看，雪居然這麼厚了！天啊，鐵軌好像被淹了！這是哪兒啊？離 B 市還有多久啊？這附近連人家都看不到，好像很荒涼啊！這個時候，廣播也響起了列車員的播報。由於突發暴雪導致軌道積雪嚴重，列車已經停止運行，室外溫度已驟降至-50度。為避免凍傷和意外，請大家務必留在自己的座位上等待救援。彤彤的臉色有些發白，她倒吸一口冷氣。-50度，這太可怕了！這種溫度，人在外面根本活不了多久吧？我看着窗外越來越厚的積雪，深吸一口氣。接下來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現在網絡和信號還能維持一段時間，估計能撐個2-3天，但要做好心理準備。如果真的沒有救援隊來，車廂裡肯定會出現暴徒開始搶劫。人在絕境中什麼事都做得出來。風朗沉聲補充了一句。我環視了一下商務區，慶幸道：還好我們這2節商務座車廂正好在整列火車的最尾部，位置相對獨立。說着便啟動了系統的防禦功能，將這2節車廂指定為防禦區域。防禦系統已啟動，指定車廂形成防禦屏障，未經許可者無法強行進入。機械音在我腦海響起，我對大家表示，防禦屏障已經開啟了，理論上外人現在進不來。風朗說，之前買的物資有一些防身武器，你拿一些出來分給大家。我點點頭，從空間裡也調出了一些裝備，幾根伸縮警棍、電擊器、防割手套，還有幾把匕首。雖然有系統保護，但還是以防萬一的好。一人拿一套，我把武器分發給大家。隔壁商務車廂的門被推開了，彤彤的父母和風朗的朋友陳氏快步走了過來，臉上滿是擔憂。周周，外面的情況。媽，周周都安排好了，這裡很安全。彤彤安撫道。我看向陳氏，麻煩你先帶叔叔阿姨回隔壁車廂休息，如果有什麼情況，我們會立刻通知你的。陳氏點點頭，他顯然是個識大體的人。明白，我會照顧好他們的。隨後他們就離開了。彤彤看向外面，這雪真是越來越大了。等他們走後，我打開筆記本電腦，將之前安裝的監控畫面調了出來。一個畫面是方啟東車廂的，一個畫面是臨近商務區的車廂，這樣我們可以隨時知道什麼人靠近了這裡。方啟東那邊車廂已經亂成了一鍋粥，大家打電話的打電話，找乘務員的找乘務員，還有孩子的哭鬧聲。我不禁搖搖頭，現在才開始呢。至少列車原本的電力系統足夠維持1個小時的溫度，那之後車廂內溫度也會驟降，到時候才是真正的噩夢。方啟東好像朝我們這邊走來了。風朗指着屏幕，果然監控裡的方啟東站了起來，他一邊撥打着電話，一邊朝商務區的方向走來，黃巧兒緊跟在他身後，兩人的表情都很焦急。我冷笑一聲，來得正好，可以測試一下防禦系統到底有沒有用。我們3人拿起手裡的武器，謹慎地走到車廂連接處的門口。雖然有系統保護，但誰也不敢完全放鬆警惕。透過門上的玻璃窗，我們能看到連接處車廂的情況。我的手機響個不停，是方啟東打的。大約10分鐘後，我們看到監控裡，方啟東在靠近我們車廂時被彈了出去，重重摔倒在地上。我們3個互相對視，不禁鬆了一口氣。看來防禦屏障真的有效果。方啟東爬起來，有些不可置信，他再次朝着我們車廂走來，依然被彈了出去。見鬼了！臨近車廂內的有些人也都好奇地看着他。方啟東不信邪，一連嘗試了幾次都是一樣的結果。他拉過黃巧兒，你來。結果可想而知，方啟東在外面大喊大叫：周周，周周，你出來，列車停了，大雪封路了，你快出來。我冷笑着，完全不響應他的話。倒是風朗靠在一邊，懶洋洋道：別好了，周周有我們，不會有事的。方啟東一臉憤憤不平：周周，為什麼我進不去你的車廂？到底怎麼回事？風朗冷笑：大概是人品不行。臨近車廂的有些人看到這一幕也不信邪，一個又一個的嘗試都被彈飛了出去。怎麼回事？為什麼進不去？商務座有什麼高科技嗎？找乘務員問問。我去找找。聽到他們的話，彤彤問：這樣下去，他們遲早會發現我們這裡的不對勁的。我點頭，這是瞞不過去的。不過，即便發現又如何？我們現在很安全。那倒是。不知道過了多久，沒人找來乘務員，大概他們也忙着處理緊急的事情，根本沒空搭理這些奇奇怪的小事。隨着時間推移，車廂內的溫度慢慢的降了下來。彤彤縮了縮脖子，我怎麼覺得越來越冷了？這個時候，廣播裡再次傳來通知的聲音：由於供電系統不足，全車供暖會造成過載負荷，我們暫時切斷取暖設備電源，請大家保持鎮定，穿戴好隨身衣物，相互照顧，等待進一步通知。這個通知讓大家再次炸鍋。-50度關暖期，
這不是要活活凍死我們嗎？我受冻不要緊，孩子怎么办？他才3岁啊！我的天，真是倒霉。救援到底什么时候能来？大家快看手机，别的很多地方也遇到寒流了，很多地方也停電了。現在大家至少還有網絡信號，車廂內還有光，接下去不但沒有照明，連吃的、喝的都會耗盡，陷入絕境。而我則在這個時候再次啟動系統的能量轉化功能，機械音響了起來。請指定能量轉化車廂。我暫時選擇了我們這2節商務區。機械音播報：列車開始吸收外界極寒能量，轉化為供暖和照明，車廂溫度恆定在20°C。沒過一會兒，彤彤再次脫掉外套，又不冷了。周周，你這功能真是太牛了。說着，他摸了摸肚子。嘿嘿，我有些餓了，能吃東西嗎？我笑着問：你想吃什麼？他想了想說：我想吃火鍋，可以嗎？當然。於是我從系統調取了物資。火鍋我們擺在了彤彤父母那節車廂，免得這個時候香味飄出去，太拉仇恨了。便攜式燃氣爐上的鍋子，咕嘟咕嘟地翻滾着紅亮的牛油鍋底，濃郁辛辣的香氣飄進我們每一個人的鼻腔。桌子上擺滿了菜，肥牛卷、毛肚、蝦滑、手切羊肉、水靈靈的娃娃菜、金針菇和凍豆腐，天上的、河裡的、地上的，各類菜品應有盡有。彤彤喝了一口冰可樂，真爽啊！旁邊的電腦實時放着監控的畫面，亂糟糟，人頭竄動，如熱鍋上亂轉的螞蟻。吃飽喝足後，不知道什麼時候離開，又回來的方啟東和黃巧正帶着一群看起來有些兇神惡煞的人進了我們的臨近車廂。他們在不斷地嘗試進入我們這個商務區，但無一不和方啟東的結果一樣。看着他們，我眼裡迸射出冷意。上輩子方啟東和他們勾結害了我，這輩子他居然還是跟這群人勾結在了一起。那群人罵罵咧咧，怎麼回事？這破門撞不開。這群人好像是幹工地的，其中有個是包工頭。上一世他們就做了搶劫的勾當，至於有沒有殺人越貨，我便不知道了。我們拉着簾子，他們還以為我們是裝了什麼門。老大，這裡好像有熱氣。喲吼，不愧是商務區，就停別的車廂，不停商務區的。大家聽到這話都鬧了起來。沒一會兒，乘警和乘務員過來了，他們想進來，依然未果。這是怎麼回事？為什麼進不去？裡面是什麼人？是什麼情況？那群人裡的包工頭一把將方啟東拽到面前。他說他女朋友躲在裡面，有很多吃的喝的。方啟東點點頭，對，沒錯。我冷笑不已，這賤人分明什麼都不知道，卻能信口開河。他不知道這樣會置我於死地嗎？看來為了達到他的目的，他什麼都顧不了了。乘警和乘務員倒是擋在我們的門口。大家不要亂來，就算他們有吃的，那也是人家的東西。難道你們想搶劫嗎？那是犯法的。大部分都是普通人，他們聽乘警這麼一說，都退縮了。但包工頭卻不以為意。犯法？現在都什麼時候了，還講什麼法？外面零下50度，車上沒食物了，我們都要餓死了。就是，憑什麼他們有吃的，我們就要在這裡受罪？另一個附和道。包工頭推了推乘警，語氣越發惡劣。我勸你識相點，讓開，不然別怪我不客氣。乘警挺直腰板，堅決地擋在門前。我有責任維護車上的秩序，你們這是違法行為，我絕不允許。維護秩序？你維護個屁！包工頭一把將乘警推倒在地，緊接着幾個工人一擁而上。列車員見狀，立刻衝過來幫忙，卻也被粗暴地推開，重重摔在座椅上。大家快來幫忙！另一個乘警大聲呼喊。車廂內的乘客們神色各異，有些膽小的直接逃向了隔壁車廂，有一些有正義感的乘客站了出來。你們太過分了，真是無法無天。然而，這群工人平時幹重體力活，力氣很大，加上人多勢眾，很快就占了上風。我心情複雜，沒想到在這樣的情況下，這些工作人員還在盡職盡責地維護秩序。一個乘警被打得頭破血流，鮮血順着額頭流了下來，但他依然咬牙堅持着不讓開，維護着法律，維護着公民的權利。我準備出去幫忙，卻被風朗攔住。我去，你們待在裡面，別出去。說完，他直接拿起手裡的防身武器衝了出去。風朗將手裡的電擊器和警棍分發給乘警和那些幫忙的乘客。有了武器加持，正義一方的戰鬥力瞬間提升。電擊器發出滋滋的聲響，幾個最兇惡的工人被電倒在地。包工頭見勢不妙，帶人逃走。那個受傷的乘警看起來傷勢嚴重，鮮血還在不停地流。這節車廂內留下的都是剛才身體力行幫助我們的人。我趁着這個機會，悄悄將這節車廂也加入了防禦系統範圍，並啟動了恆溫功能。很快，車廂內的溫度就回暖了。我從空間裡拿出一些藥品，遞給列車員。這些是止血藥和消炎藥，先給他簡單處理一下傷口。列車員接過藥品，感激地看着我。謝謝你，不過他的傷口比較深，需要專業的醫生來縫合。說着，列車員拿起對講機呼叫：廣播室，這裡是3號車廂，我們這邊有人受傷，急需醫生前來救治，請廣播尋找車上的醫務人員。
等待醫生到來的過程中，有人奇怪地說：“怎麼感覺變暖和了？大概是剛才打了一架，血液流通了唄。”有個人說：“沒事的話，我就把我老婆孩子叫進來，這裡有暖氣了。”風朗趕緊拉住他，躲在門口，然後說：“你們不能出去。”那人不解：“你什麼意思？”我走出來，然後說：“有些事我不方便和大家解釋，但是一旦出去了，沒我的允許就進不來了。”眾人懵了。這個時候，門口響起了聲音：“請問3號車廂需要醫生嗎？我們進不來。”眾人面面相覷，看着我。我走向車廂尾部，看到了被擋在門口的醫生。“進來吧。”然後那2醫生進來。我看向剛才和歹徒搏鬥的那個男人：“你老婆孩子是哪個？”他連忙招呼他老婆，是一個抱着3歲孩子的女人。我对着他道：“進来吧。”隨後他也進來了。大家都很好奇，其中有個年輕的男孩很驚訝：“你該不會是綁定了什麼系統吧？”大概小說電影看多了，腦子很好使，他一下子就猜中了關鍵。我也沒藏着掖着，點頭。他嘖嘖稱奇，隨後臉色一變：“靠，所以我們該不會要進入末日還是什麼天災了吧？”我再次點頭。眾人差點暈倒。我安撫他們：“放心，你們剛才幫我，我也會幫你們的。”我調取了非常多的食物，讓他們也飽餐一頓。而醫生也很快縫合好程景的傷口，他也沒什麼大礙。程景表示：“既然你有這樣的本事，那能不能……”我搖頭：“我只幫我該幫的人。接下去我們會面臨很久的末世，如果誰都幫，比如剛才那群人，到時候我們都不一定能活下去。”大家沉默。列車員問：“那我的同事可以允許他們進來嗎？”我想了想，總共16節車廂，我可以給整個列車都開啟防禦和恆溫系統，但是必須經過人品的篩選。剛才的那些人，我是不會管的。不但不會管，上輩子和我有仇的，我還不會放過。猜出我綁定系統的年輕人也點頭。那是當然，這種末世最忌諱亂好心了。要是你們誰看不慣，可以1換1。我覺得這個辦法好。如果誰聖母心，非要道德綁架我，讓誰進來，那我就讓對方1換1，看有沒有允許。不過當下情況是先把列車員和乘警全部召集進來，商量下如何在列車上建立新的秩序。我只負責幫忙他們存活下去，至於管理什麼的，這些我並不想費心。加上列車長，大概一共有8名工作人員。很快，他們在我的允許下進入了空間。就算有些人覺得難以置信，但還是迅速開展了工作。最後，他们商量先要制服那群最危險的歹徒。可是車上都是人，現在沒辦法下手，所以只能先找理由把老弱婦孺集中起來。列車長很快找到了理由，救援車來了，先接老弱婦孺離開，這向來是撤離的標準，大部分人是沒意見的。而得知有救援，那些窮兇極惡的施工隊也不再囉嗦了，畢竟在法治社會，他們也算不得什麼。我忽然想到，黃巧兒也是女性，我的福利可不想給上輩子害我的兇手享受。想了想，我給方啟東打了個電話，他還沒來得及質問，我立刻道：“其餘的我先不和你解釋，你先躲到16號車廂等我，這裡出事了，你千萬別過來。”說着，我緊張兮兮地掛斷電話，然後風朗也給黃巧兒打去匿名信息，不要來集中區，跟着方啟東才能活。他問：“你覺得他們會上當嗎？”我搖頭：“不知道，但不管如何，我肯定不會給他們享受一絲福利的。到時候，只要我微微透露出一絲不樂意，其餘的人為了利益，都不用我動手，就會對他們下手。”很快，老弱婦孺集中在一起，他們佔據了4到7號車廂。我和彤彤他們確認了一遍，果然沒發現黃巧兒，真是自作聰明。第一步結束，下一步就是要把施工隊的人抓起來。廣播再次響起：“請大家有序到各自車廂的指定位置集合。我們的工作人員會逐一登記核實身份，進行第2次撤離。”幾名身強力壯的乘警和熱心乘客早就做好了準備，手裡都握着從我這裡拿到的電擊器和警棍。當他們抵達包工頭那群人身邊的時候，迅速行動。你們因涉嫌暴力襲擊工作人員和威脅乘客安全，現在被依法控制。包工頭還想反抗，但電擊器的威力讓他瞬間失去了戰鬥力。其他幾個歹徒見狀，也不敢輕舉妄動。把他們關到16號車廂裡，那裡我不會開啟恆溫系統，讓他們好好冷靜一下。我冷冷的道。他們和方啟東待在了一起。除了16號車廂，其餘的地方我都開啟了恆溫系統。至於防禦系統，暫時沒有全部開啟。人心不足，蛇吞象，誰知道接下來的時間會發生什麼？方啟東再次給我打來了電話。怎麼回事？周周，你還不來？我站在15號車廂尾看着他。我來了。方啟東朝我走來，卻沒有辦法靠近。他用力一撲，直接被彈飛出去。怎麼回事？方啟東，你就在這裡好好反省吧。身為好市民，我自然不會動手殺人，但是沒吃沒喝沒暖氣的他們，又能活多久呢？彤彤則看着他們，將他們痛罵了一頓。方啟東得知我發現他跟黃巧兒的奸情，跪下痛哭流涕求我救救他們。施工隊的人說我們這種是犯法的，我沒有理會。
隨着時間推移，外面積雪覆蓋，只有我們這趟飛鷹號溫暖如春。而方啟東他們和施工隊一起出去尋找食物，結果狗咬狗內鬥，早變成了一具屍體。1年的時間一晃而過，隨着解救的人越來越多，我逐漸解鎖了更多的功能。淨水系統能净化雪水、污水，源源不斷提供飲用水。生產循環艙能將食物、種子、藥材放入循環艙進行培育和再生。外部建造防護穹頂，在列車外撐起透明能量罩，形成一個恆溫區域。就這樣，大家的生活區域不僅限於列車內部，開始向外擴展。大家開始分工合作，種菜的、醫療救護的、維修的、防護的，每個人通過自己的勞動換取積分，而積分可以用來換取食物、娛樂等各方面的福利。我們在末日逐漸形成了一個有秩序的小型社會。